之前杰克有买了一支这个麦克风啊，是 Blue Yeti，那现在它也有台湾官网了，做的很漂亮。那现在买的价格也跟我之前应该也差不多啊，因为直接在台湾卖。那之前有录过2段影片，就是一个是开箱，那一个是跟我那时候更早的一只铁三角做比较。那后来有逛到呃美国亚马逊有卖一个这样子的套子，是专门给这个 Blue Yeti 使用的，然后它的评价非常好，它光是有评价的哦，就有1008的评价，然后分数是4.7分，平均是4.7分啊。评价数这么多，分数又这么高，其实不容易。如果说只有5、6个评价，大家都评4、5分，那当然就会4分多。可是有这么多的评价，那分数还能这么高，我觉得是这个东西应该是真的不错。而且不是每个买的人都会去评价，所以有可能卖更多啊，不是说我只卖出1008个而已。好，那我今天刚收到，然后收到它就是长这样。当然从国外寄回来就是有压到，所以这个纸盒也是很薄的纸盒，就歪歪的。那里面装起来其实是很刚好，就是像它这样子，其实是蛮刚好的。那效果怎么样呢？我现在先测给大家看。只是测试之前呢，我们先给你看一下。之前我还没有买这一个套子之前，我是怎么弄呢？我买了一个这样子的一个很便宜的粉扑，当然里面有爽身粉啊，不是只买盒子而已。如果可以只买到盒子，那应该也是 OK 的。好，那就把这一个呃这个白色这个粉扑的部分往旁边拉，好，然后拉一拉，其实就可以拉掉了，不用用到任何工具，就可以把中间这个粉红色的饼跟粉扑的部分分离。可是分离之后呢，其实它这边有一圈是有一条线缝起来的，那你再用剪刀把那一条线稍微剪断，那这个粉扑就开了，就可以摊平这样子，然后你就可以把它罩在你的 Blue Yeti 上面。可是罩上去，其实因为它不是专用的嘛，所以其实会不够遮。哦，那我就尽量把我们这一面遮住。我录了3段影片啊，第一段就是我完全没有装任何东西，就像这样子，就像画面上这张图一样，就是裸的。然后第二个是我把粉扑，而且这个没有办法套上去，我还用胶带，用那种比较没有粘性的，算纸胶，就是可以湿的啊那种胶带，去把它粘上去，固定住这样子。那第三个当然就是用我们买来的这个价格是这样啦，12.9395加上5.39，就是这个价格。好，那其实也有在虾皮上面找到，它也是专门 for Blue Yeti 用的套子，但我不知道，我很怕买到就是像我们去 KTV 唱歌，然后他附的那种抛弃式的，只能用一次那种很薄的那种海绵，所以我就还是买了 Amazon 这个评价比较好的套子。那等一下3个没有带的粉扑的海绵的录出来的品质效果大家听听看，看房间的回音有没有录进去啊？然后我设计的那些要念的那些字有没有就是爆音啊？房子的效果怎么样？然后还有可以注意就是声音的大小声。我自己是觉得用海绵明显声音小很多，但是清晰度还是够的。那包括我从头到现在，我现在录的声音都是用海绵录出来的。好，那等一下大家听听看，有什么心得感想，就欢迎在 YouTube 影片下面留言。但是生气、爆破、发现、效果、有趣、WordPress、Chunk、Pop Up、Bumblebee、
但是生气、爆破、发现、效果、有趣、WordPress、Chunk、Pop-up、Bumblebee。但是生气、爆破、发现、效果、有趣、WordPress、Chunk、Pop-up、Bumblebee。